positive 怎么办？其实不需要担心，在这里呢，想要推荐你这2款法宝，就是就是我们 Tigrox 补乳汁，还有 Tigrox 的 Immugrow 补乳汁呢，它是补我们的肺部，然后 Immugrow 就是增强免疫力的。葫芦汁呢，它是有甘草、葫芦灵芝、枇杷、雪梨，还有维他命 C。听到这一些成分都知道是帮助我们呼吸道有困难的人，像是干咳啊、喉咙痒痒啊、鼻子敏感啊，或者是中了 positive 之后肺部受了感染，可能走路都会喘，讲话也会喘啊。这一些呢，就是葫芦汁可以帮到你啦。然后呢，提升免疫力也是非常重要的。Immugrow 采用的是接骨木酶，它主要就是帮助我们提升免疫力。增强免疫力的话，那么我们就不会那么容易受感染啦。这2个产品呢，都是一包包的，然后很方便服用，也很方便携带，只需要直接撕开就可以喝咯。味道也是非常好的。就如果你是真的中了 positive， 然后很多的后遗症，那么你一定要来尝试我们这2个法宝。那么如果你还没有中的话，也可以服用啦。当然，因为这个是预防胜于治疗嘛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葫芦汁还有提升免疫力的 Immugrow 的话，赶快来联系我黄飞吧。还有要跟你们分享，服用了我们2个法宝之后的顾客们，他们都说已经不会再有干咳的问题，没有咳嗽了，然后也不会喘，甚至是照 X-ray 的话，他的肺部也没有白点了。所以赶快联络我吧。